农村大叔回村创业养鸡，没想到鸡窝里竟然飞出一只白孔雀，每天跟在大叔身后，与大叔形影不离，还会和人抢肉吃。农村大叔在外地打工多年，攒下一些钱后就回到了家里，想做点小生意。恰好看到村里有人在养鸡，大叔有点心动，也买了孵化器和受精鸡蛋，想着跟别人一样养鸡赚钱。他对这些鸡蛋十分上心，每天都要来检查好几遍，定时翻动鸡蛋。21天之后，这些小鸡都陆陆续续破壳而出，大叔也觉得辛苦没有白费。不过有一枚还未孵化出来，这枚蛋比其他鸡蛋要大上不少。大叔甚至以为这是一颗鹅蛋，照理说长时间没有破壳，里面的小鸡大概率已经死了。但大叔觉得应该不是这样，他继续打开孵化器，为这一颗蛋提供温暖。1个星期之后，这枚蛋成功破壳而出。但让大叔奇怪的是，孵化出来的小鸡长得很奇怪，脖子好像比小鸡仔稍微长一点。更重要的是，它的羽毛竟然是全都白色的。大叔以为这只小鸡是生病了才会变成这样，这些蛋都是花钱买的。大叔也舍不得丢掉任何一只孵出来的小鸡，就把它单独养了起来。小鸡虽然长相奇怪，身体竟然意外的很健康，食量比其他小鸡都要大，而且非常活泼。大叔就这么把小白鸡养了起来。